们大家好，就在前2天，咱们在芦苇荡收草鱼，偶遇巨物，连切2副8号线。我去，又切了，鱼还在，眼睁睁的看着鱼把漂拖走。神奇的是，今天我又发现了2只漂。我去，这下面有鱼，这个浮漂在动。兄弟们，咱们又发现那个浮漂了。这个浮漂，我怀疑就是我上一次钓的那个浮漂。挑战荒岛，解锁一条20加的草鱼，钓不到不下岛。今天来到第178天了，兄弟们。但是我一过去，它可能会跑，兄弟们，怎么搞？就是我那天切线的浮漂。咱们慢慢的尝试走过去看一下。2天了，它竟然还没有走，好像就是这个浮漂。要从那边过去，这水是往这边流的。这个浮漂虽然在那里，但是这个鱼可能更靠近这里啊。慢慢，起来了，好像就是我那天那个浮漂，它一直没走远啊，一直在这里。悄咪咪的走过去，看能不能把那个浮漂的线缠住，然后给它搞起来看一下，很有可能是巨物啊。这个鱼2天了，它竟然还没有走，慢慢的走过去。就差1步了，他走了，他往前面走了一点，但是还在这里，还往前面走了一点，还看得到浮漂，又往前面走了一点，还在这里，还看得到一点点浮漂，刚刚就差一点点了，我马上就要出手了。看得到一点点浮漂，能不能让我缠住？给个机会嘛，兄弟，给个机会。哦，好了，这下跑得挺快的，可能还会出现了。自从咱们前天切了2副8号线以后，昨天又空军了，所以今天我们改变一下策略啊，先去砍一点芦苇。我们今天多做几个芦苇窝。我们把刚才摘了一个芦苇叶啊，它捆一下，因为这种叶子啊它比较散，捆一下的话可以让它集中一点，这样子打的窝子啊，巨鱼也比较集中一点啊。他们一共是捆了3个芦苇啊，然后找那个延长杆把它打出去。今天新开发2个窝点。老窝子这里还是继续补，这个地方还是比较出草鱼的。这个窝点水涨起来，估计要等到下午了。然后我们等差不多半个小时，这几个窝点巡视一遍，哪里有动作就撸它。咱们趁现在还没发窝，我们来做点饭吃啊，兄弟们。咱们今天来炒一个酸辣土豆丝，吃上一吃啊，兄弟们。土豆搞里头，涮干辣椒搞里头。再来点生抽，再来上一点陈醋、青椒，搞里头，炒，盐搞里头，味精搞里头。兄弟们，开吃啊！吃了以后，我们就去撸草鱼啊，吃了应该就发窝了。可以，酸辣土豆丝。兄弟们，现在吃饱喝足了，我们把几个窝点巡视一遍。兄弟们，咱们最后打的那个窝就是石头堆那里，那个窝已经被吃的只剩2片叶子了，咱们赶紧溜下去试一下。兄弟们，就刚刚做了个饭，过来看。做饭之前我都还巡视了一遍呢，我看到没有动作，我就去做饭了。刚刚吃完饭，一过来都吃完了，还有2片叶子，我不知道在不在呀？在不在？咱们试一下，大概率应该在这附近，试一下看看。刚刚就2口，把我的钩咬成这个样子了，兄弟们。刚给了2口，现在没动作了，咱们决定把这个窝给它续一下。趁现在还没天黑，续下咱们去寻一下其他的窝子。这个窝子就等它这里发窝。这个老窝点现在来动作了啊，咱们试一下。刚刚放下去啊，现在狂风暴雨，这里还有一个破伞，不然顶不住啊，你们。呵呵。
杆子都拖动了，兄弟们！我去，这个雨！刚刚一来口开始下雨，我感觉对面都没有下，这里在下，应该下不长了。